是谁到了海边想拍美照，但是不会构图摆姿势，只会傻傻比耶？打开可颂，点击加号，点击上方灵感跟拍，会自动扫描场景，并根据场景推荐不同的姿势和模板。不会摆姿势，可以从里面选择一个喜欢的姿势对着拍；不会构图也没关系，右下角有一个 AI 辅助构图，1:1还原模板，蓝白宽线重合3秒倒计时拍照，也可以直接实况直出。除了扫描，也可以在首页搜海边拍照，选择喜欢的帖子，长按图片点灵感跟拍，跟着姿势拍就很出片。可颂是抖音旗下的拍照爱好者交流社区，是沈月、欧阳娜娜、金晨等女明星都在用的拍照神器，所有的功能都是免费的，赶紧点击左下角下载试试看吧。